张总你好，行，我记一下啊，提一下水。爸比为了这个家真是太辛苦了，我能为他做点什么呢？哎，有了！爸比，这是我为你做的馅饼，你快吃吧。文泰，你真懂事。这是一粒草场，爱的人正在路上。哎呦我的妈！文泰，馅饼咋这么黑呢？不知道呀，可能是黑胡椒放多了吧。这味道也不对呀，你怎么和这馅儿啊？用嘴呀，我手又不会和馅儿。伦泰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到底怎么做的馅饼？没那个状态了。完成。我就是这样做的。啊！爸比，你哪里做错了吗？